这菩萨竟是整块的玉雕成的，可不好找啊。额娘，这是十四弟花了好大功夫从几千里外请回来的。哦，论孝心，十四弟比我还强。论孝心，你们都好。其实，这孝心啊，也并不在这些东西上。要紧的是，你们要好好替皇上分忧，为朝廷出力，替娘争面子。你们看。要不是你们兄弟替我争气，哪来这么多人送礼贺寿啊？前不久，大阿哥的生母纳兰娘娘60整寿，竟没有一个人去叩寿，还是我过去啊，陪他说了半天的话儿。那情景啊，额娘，既然您老人家这样说，儿臣有件事得先请求了额娘，然后才去办。什么事儿啊？如果是朝廷的事儿，可不要跟我说。咱们大清朝有规矩，后宫可不能干政啊。是，可这件事儿臣必须先让额娘知道。那就说吧。儿臣想举荐14弟出任大将军王。14弟深通兵略，又管了多年的兵部，只有他出任大将军，才能平定西北叛乱，为皇阿玛分忧。再说，这件大功劳，儿臣也不想让人家给夺了去。虽说出外带兵是辛苦事儿，可我不能光顾疼儿子，耽误了朝廷的大事儿啊。何况真儿这么想，既为了朝廷，又为了自己的兄弟。铁儿，还不谢过你四哥？啊，谢过四哥。四哥，我万没想到，今儿在皇额娘那儿，你提出要保举我做大将军王。看来到了紧要关头，打虎还得亲兄弟呀。怎么了？发这样的感慨？难道还有人不想让你出任大将军王吗？有些事儿你不知道，八哥也指望出去带兵呢。那怎么行呢？兵者国之大事，他不懂兵略，怎么能带兵呢？是啊，可不知道皇阿玛是怎么想的。十四弟啊，不是四哥说你啊，做人做事不能光往这方面想。比方说，西北那么大战事，关系到朝廷的安危，首先就应该想到的是，谁能够带兵取胜。在咱们阿哥当中啊，也就一个老13，还一个你。可是叫我举荐，我第一个就要举荐你。为什么呢？因为13弟的外公是柯尔克蒙古大汗，倒不是说他去带兵就会反叛，而是啊，牵了这层关系啊，就会影响军心。我举荐你，那是为了朝局，是为国举贤。我不在乎人家说什么亲亲疏疏的。四哥，既然你抛了心里话，我也不藏着掖着。倘若皇阿玛真让我到西线去领兵，这后援粮草还靠四哥支撑我。我现在管着户部，当然后援粮草靠我来支撑你。不过朝廷征调粮草，一般是由陕甘接应，所以陕西、甘肃才是最紧要的地方。四哥，我有个想法，不知你以为如何？说。如果真是我出任大将军王，我想保举年羹尧做陕甘总督。这话你不说，我还真不好提。论才具啊，
年羹尧最可靠。要是10万大军后援不缺，也只有年羹尧最合适啊。一言为定。今儿叫你们来，主要是商量一下西北用兵的事儿。长尔丹轻敌冒进，致使6万兵马全军覆没。朕决定从黄字中，择以贤者代朕出征，封大将军王。应堂，你有什么话要说吗？回皇阿玛，印提现管兵部，儿臣以为应听听他的见解。是啊，应提是管兵部，可朕现在想听听你的见解。儿臣以为，阿哥带兵只是个做盹的主帅，要紧的是运筹帷幄，将士用命。皇阿玛适才说的一个贤字，儿臣认为至允至当，因此，儿臣举荐8个印4，请皇阿玛见纳。九哥的话有理，当主帅的原用不着冲锋上阵，诸葛亮一丁点武功也没有，不照样打胜仗吗？师爷的话至为允当。老臣保举一人，必能胜任。兵法云：哀兵必胜。二阿哥胤禛自获罪以来，痛悔不已，常思戴罪立功，已属前迁。老臣以为，如派胤禛前去带兵，他一定会身先士卒，鞠躬尽瘁，请皇上见纳。好啊，晋级私动了啊！他想跃马疆场，将来好带兵，又来逼宫，又来篡逆。他既然想骑马，那就把他关到上寺院里去，让他和马关在一起啊！皇上是老臣昏悖，老臣收回奏请，请皇上不要虐待废太子啊！皇上，哎，好了，把王善搀出去。皇上是老臣昏悖，是老臣昏悖啊！皇上，胤禛，儿臣在。你说说看。谁出任大将军王为好啊？儿臣写了个折子，敬呈皇阿玛御览。哦，你说说看，你保举的是谁呀？回皇阿玛，儿臣举荐14弟出任大将军王。哦，卑职等参见抚远大将军王。参见抚远大将军王。年羹尧来了吗？是，他是刚刚到京的，立刻就到这儿来了。我这就见他。这，其他的人，我一个也不见。啊，四爷，四爷，啊，是李卫来信啦？哪儿是信呢？啊，简直是天书。哦，这，胡先生啊，我来念给你们听。好。主子，奴才李卫狗儿率老婆翠儿和主子富普盖头了。和主子富普盖头了？哎，这是给主子福晋磕头啊！
哎呀，果然是天书啊！报告主子一个好消息，奴才当知县了。报告主子一个坏消息，奴才不会看状子。哦，哎，好个糊涂的知县呐！不会看状子，这怎么断案呢？啊，这底下还有一段，报告主子一个不好不坏的消息，奴才老婆肚子里有小狗了。哎呀，王爷，不要念了，不要念了，不要念了。哎，还有最后一句，也是最要紧的一句。最后报告主子一个大消息，年羹尧进京了。年羹尧进京了，他自己好像并没有禀报过王爷啊。是啊，我也正在纳闷啊。四爷，不知为什么年羹尧突然到北京了，而且到处乱窜。哦，他现在在哪儿？现在好像又到八爷府去了。八爷的话，奴才记住了。到西北后，奴才会随时把那里的情况报告八爷。八爷，十四爷领着年羹尧来了。哦，快请。这，你去吧。这。年羹尧出任陕甘总督的事还要在意，等我和尚书房商量以后再定。羹尧这次能接任陕甘，多蒙八爷和十四爷的提携，羹尧干部竭忠尽力，以图报效。年大人在这儿啊，正好。什么事？刚才四爷到吏部，把奏报年大人出任陕甘总督的那张文书拿走，说是还要和尚书房商量以后再定。亮公，到京后你还没有见过四爷吧？哎，哈，那你快去吧。哎。杏儿姐姐，哎，哦对了，年大人怎么还在这跪着呢？是年大人吗？去，一点规矩也没有。年大人，福晋说让您起来，有什么话待会儿跟四爷说。四爷，
福晋吉祥。你怎么到这儿来了？什么事儿弄得年羹尧跪在那儿一个下午了？人家虽说是我们府上出去的包衣奴才，这会儿也是朝廷的大员了。犯了什么事儿，你不会当着面教训他？我没有这样的包衣奴才。你说的对呀，他现在是四川巡抚，听说还要升什么陕甘总督，不得了啊！他在外面是开衙建府，起居八座，进了京那也是一方诸侯。哼，自然有办不完的差事，做不完的应酬。你问过他没有？啊？昨天就进了京，为什么今天下午才来啊？天可怜见，他心里边就没有我这个主子，我哪里还敢认他这个奴才？我又没叫他跪在那儿，叫他走。奴才年羹尧叩见主子。哟呵，这不是年大人吗？几时进的京啊？公事都办完了？啊，快起来！我怎么受得起你的头啊？别折死你四爷！主子，怎么是你呀？主子，哎，不行，来人，来人呐！奴才在。该死的奴才，怎么这般没规矩啊？高勇，奴才在。把他带下去，打20棍子。主子，是奴才自己愿意伺候您的，与他们无关。看在年大人的面子上，记下你这顿打，下去吧。见过八爷了？是。大约还有九爷、10爷，想必也都拜望过了吧？回主子，奴才敢对天发誓，绝没有自外于主子的心思，因为奴才接到的是兵部的文书。一到京，就先去了兵部，没想到14爷把奴才带到了八爷那儿去。哼，我几曾说过，你不该先到八爷那儿去了啊？天理良心，八爷、9爷、10爷，还有3爷，啊，我们这都是骨肉兄弟呀。14弟就更甭说了，我们还是一个娘肚子里出来的呢。你若是替主子去拜望他们，我巴还巴不得呢，我还会怪你？我指的是你的心，不要盘算着天上这块云那块云，你头上只有一块云，那就是我。你知道不知道？啊，
这次为什么升你做陕甘总督啊？哼，你还不知道吧？今天呢，我要是晚去一步上书房，这个陕甘总督就换了别人。不要以为你现在是一方封疆大吏，七举八作，剑牙开府。只要朝廷里有人一句话，就可以把你剥得干干净净。奴才再糊涂，这一点也不会忘记。奴才这棵树枝叶无论长到哪儿，根总是在主子这里。千错万错，总是奴才做事不当，才惹到主子生气。这回奴才能接任陕甘总督，就一定替主子争气；如不能接任陕甘总督，奴才也一定在四川好好干，绝不辜负主子的深恩厚谊。我教训你，为的是你好。你要知道，你是我奴才中出去最大的官儿，我对你期望越深，责你越严。北京这么乱，你一个人出去胡走乱闯，惹出事来，谁来保你呀？你当你委屈啊？就连我，也是不敢多说一句，乱走一步路啊。哎，还没吃饭吧？正好我也没吃，我这就吩咐厨房把饭端上来，咱们一块儿吃吧。谢主子。起来吧。这么晚了，还没歇着呀？哎，哎，秋月，你到这儿来也快10年了吧？记得当时你才10来岁呀。吴先生，你说吧，想把我怎么样？我不过是一个从死囚牢里放出来的犯人，一个6根不全的行余之人罢了。那你更不该一个人就这么苦着自己，总不能一辈子孤孤单单的寄人篱下吧？秋月，吴先生，难道我们就真的没有那一天吗？秋月，你记住我一句话，你早晚是四爷的人。
出发！驾！康熙57年，胤禔封抚远大将军王，率10万大军开赴西北平叛。至此，猜疑了许久的皇位继承人，似乎有了新的答案。李卫，你的信我已经收到了。满纸的白字儿怎么做官呢？你要多读书，要做一个好官。记住，把年羹尧的情况随时告诉我。顺便说一声，吴先生做媒，我已纳秋月为侧福晋了。王爷，这下秋月兄妹更是自己人了，不要冷落了他啊！今康熙61年3月18日快到了，这一天是康熙皇帝68岁寿辰，更是他登基满60跨61年的大庆。朝野上下都在盼望这一天的到来，盼望雨露普降，恩泽均沾。正当民间自发的张灯结彩、颂圣祈福的时候，宫里却静悄悄的，毫无大庆的迹象。慢着点儿。哎，别摔着。都忙什么呢？皇上，今儿不才3月3吗？再等等，等等，啊！你们这个孝心，朕都知道了。朕今天还想看点书呢，你们跪安吧，跪安吧，啊！这，九哥，皇阿玛在等什么呢？他在等待西北战场的胜利消息。看样子，老14在皇阿玛心中的分量是越来越重了。14弟如晤，时机尚未成熟，千万不可出兵。须知道，我军凯旋之时，也即武帝解除兵权之日。
老鄂，八爷叫我们按兵不动，你的看法呢？奴才是个带兵的，按照眼下的情形，似乎应该出兵。可八爷他这样认为，我觉得必有他的道理。什么道理？无非就是怕我们打了胜仗，压了他。十四爷，您怎么能这么说？你觉得我这样说是反叛他，对不对？这，十四爷，老鄂，你太老实了。十四爷，这信从哪来的？你先不要问是从哪儿来的，你只说，这是不是八爷的笔记？这确实是八爷的手记。可八爷为什么要这样对我？人心难测呀。八哥待我原本也无话可说，可是就为了这大将军一职，他才开始怀疑上我了。派雅各齐、塔宁来监视我，后来见我重用了你，就疑心你倒向了我。这不，他一边来信叫我按兵不动，一边派人给雅各齐捎信，叫他暗中放你的冷箭。这下，你明白了吧？娘的，我真瞎了眼了！十四爷。那个送信的人在哪儿？把他交给我。什么？你真想和八爷作对吗？那，十四爷，你说我该怎么办？听我的，你就没事儿。当务之急，我们得立刻出兵，赶在皇上万寿之前打一个大胜仗。然后我派你进京报捷，附带将我的寿礼敬呈。皇上一高兴，你升了官，八爷也就无奈何了。十四爷。奴才愿听您的。好。我现在唯一担心的是粮草。年羹尧，我已经去了几道命令，他总是借故推搪，没有粮草，我想打这仗，也没把握。快点，快点！哎，过来，放到这儿，放到这儿。扎紧点。这儿。禀知台，粮草都已备齐，何时起运？调。这。大人。梁公。信已收到，你能适时禀告我，然后施行，我心甚慰。前方军事牵扯到朝廷安危，望速将粮草全部运往军前，切切勿误。所欠军饷，让李卫来京办理。启运，启运。
将军，粮草到了，粮草到了。好，粮草到了。好。大将军，粮草到了。大将军，粮草到了。冲啊！来，挂这儿，这儿也挂上。好。好。哎，放这儿。萝卜青菜。停下！来了。到家了。到家了。到家了。哎，你们呀，走着去，在主子这儿可没咱们坐轿子份儿。就你知道理儿。走吧。走。主子，想死奴才了！好你个小狗崽子！奴才李卫、翠儿给主子叩头，主子万福万安。都起来吧。哎，怎么走着来的？啊！做粮到了，小气的连叫钱都舍不得了。你不嫌寒碜？可人家翠儿大小也是个四品夫人嘛，怎么能让人家走着来呢？不是我，回爷的话原是坐轿来的，到了胡同口啊，狗说在主子面前坐轿不恭敬，这才走了进来。哦，连小狗都这么大了啊！叫什么名字？4岁了，想着主子的恩德，叫李忠四爷。是，李忠四爷，意思不错呀，就是叫起来拗口。后面2个字去掉，就叫李忠吧。啊！是来给主子磕头，快！起来吧。主子，皇上的万寿，奴才跟年羹尧都备了寿礼，后来接到主子的信，就没敢带来。啊，我现在要赶到宫里去，你们先去看看福晋啊。过后李卫到凤婉亭吴先生那儿等我，晚饭咱们一块儿吃啊！起轿。走啊！走，来，走，来。